父母离婚对孩子的伤害到底有多大？看了这位小姐姐的遭遇，你们就知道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加减生活小强哥。今天公益打扫的是一位抑郁症小姐姐的家。小姐姐的父亲说，他跟前妻离婚后，孩子的抚养权给了他。自己平时工作经常出差，女儿也成年了，不愿意跟后妈一起生活，就自己一个人在这个公寓里住。平时会给女儿很多钱来弥补对她的亏欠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女儿变得沉默寡言，不爱交朋友，也不爱出门，还染上了抽烟喝酒的坏习惯，甚至连声爸都很难听到她喊了。自己一开始没当回事，以为是青春期的叛逆，谁曾想慢慢的竟然发展成了抑郁症。之前听过一句话，如果没有选择好，请不要结婚；如果没有决定好，请不要生孩子，因为你担不起这个责任，因为你的分手让另一半痛苦，因为你的选择让孩子痛苦。父母的无奈不应该让孩子来买单。看着电脑上播放的动画片，这可能是小姐姐唯一的心灵寄托了吧。满地的烟头是不是就是抑郁症的标志？还有很多早已腐烂的食物，真的无法想象小姐姐到底经历了什么。我们内心既心疼又无奈。都说房间是心灵的折射，今天就让我们4位加减小哥一起关起门，拉好窗，扫进屋，清理掉家里的病毒细菌，清理走小姐姐的坏心情，重新开始新的生活。如果你身边也有这样因为各种原因所困扰的家庭，同样的情况也可以联系我们。我们加减小哥每天都会尽力去帮助身边需要帮助的人，虽然我们的钱不多，但我们可以给他们一个干净整洁的家，给他们一句由衷的鼓励和关心。别拍，赶紧过来帮忙，我也要拍他了。
今天4个小哥打扫了10个小时，从上到下，从里到外，彻彻底底的清洁了一遍，共收费0元。希望我们的努力能换来小姐姐一个好的心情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的话，记得点个关注哦。你昨天不是走了吗？他妈到现在咋还搁这儿啊？我那5000的押金什么时候退？房子一动正常，你还有脸要押金的？打扫卫生的钱都不够。难以置信，这样的环境里竟然还住着一个小姐姐。这么脏乱的房子你见过吗？你敢相信今天打扫的这间房子已经吓走了5波保洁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加减生活小强哥。因为不退押金，租客赖着不走，出租房活生生的住成了垃圾房。这样的房东和租客你们见过吗？见过呀。今天中午咱们吃什么？今天中午吃这个东西。一进屋还以为进到了哪位大佬的废品收集站呢。这垃圾可以说是应有尽有，除了脏乱之外，每个角落都散发着阵阵恶臭，虫子满屋乱飞。原本就不大的房间，除了床上有一点空地，整个屋子你能找到一块下脚的地方，今天算你赢。房东大哥跟我们说，只要租他的房子就得交5000押金，每次因为这还能小挣一笔。谁曾想这次竟然栽了个大跟头，被一个小姑娘狠狠地上了一课。柔柔弱弱的小姑娘竟然是个狠人，好好的房子直接成了垃圾堆。如果你碰到不退押金的房东，你会怎么做呢？不敢想象，每天和一堆垃圾朝夕相处，小姐姐晚上是怎么睡着的？光卧室的垃圾就整整收拾了一个上午。说真的，从业这么多年，这样脏乱臭的还是头一回遇到。屏幕前的家人们，大家感觉用什么词来形容这个房子比较合适呢？看看原本脏乱差的房间变得如此干净整洁，会不会很治愈呢？看到厨房这么多外卖盒，小姐姐肯定是个十指不沾阳春水的人。怪不得从小老妈就教育我，找老婆不用找太漂亮的，只要顾家就行。今天算是明白老妈的良苦用心了。话不多说，继续干活，谁叫咱们是加减小哥呢？就是要干别人不愿干的活，接别人不愿接的单，吃别人吃不了的苦。看到这里，大家不难理解为什么我们打扫的房子都这么脏乱了吧？